韩松韵新电影即将上线后，又传出好消息，将搭档林更新出演职场剧。韩松韵与钟汉良主演的电视剧《锦心似玉》已经上线，播放量直接就登顶了，而且还超过了话题度与热度，一直居第一的赘婿。虽然与原著略有出入，但是还是凭借剧情吸引了不少观众。女主姐姐元娘的离世与女主加入徐府，都将这部剧推向了高潮。这部剧的热播也再次证明了谭松韵抗拒的能力，所以网上也传出了很多部剧在考虑谭松韵。这部都市爱情职场剧，请叫我总监，据传已经确定男女主分别为林更新与谭松韵。该剧讲述了女主从一位小秘书成长为一位金牌投资顾问的故事，一听就知道属于励志女性话题。由谭松韵出演还是很有感觉的，毕竟一直徘徊在少女人设的她，也急需一部成熟女性的大女主戏来改变一下观众的审美疲劳。一直以少女感作为通告，难免会让人产生疲惫，适当增加自身的多面性，既能给观众新鲜感，又能突出谭松韵演技上的优势，所以这部剧对于谭松而言是一个不错的机会。正上初试之后，很多资源都流到谭松韵这里，所以他和他的团队如今都在紧锣密鼓的安排工作，希望他可以跻身九零花中的一线。两人的搭档目前看来还是很符合观众的口味的，合作的剧作应该也不会差。